哎呀妈，这家伙端的啊！新笔管鱼啊，就得这么吃，宝贝儿们，直接啊做成浇汁儿就完事儿了啊，保持它原汁原味儿。第一口来个母字，看见没有？大不劲瞅瞅。刚下盆的笔管鱼啊，看见吗？我们这边吃海鲜吧，就吃的就是原汁原味儿，最好吃的。比现在小啊，现在这个母的笔管特别多，贼拉肥。你看看啊。这野生东西吧，不能跟养殖的去衡量去，它想养多大就出多大。它这玩意儿吧，都一网捞着的，它就长这么大，它不，它这个里边看到没有？这里边整个是母的一块籽啊。哎，看这个就没有籽，就公的了啊，这是公管。大宝贝，公的你看肉壁啊也挺厚的啊。哎，就吃这鲜味儿。你看这家肥的，汁都干出来了，我的天哪，这太过瘾了！这个，哎呀，给大家看看啊，我先捏这个大宝剑。把它外皮绞掉了，然后给它剥开，看到没有？这整个里边啊，这母的籽啊，但是吧，这含籽率吧，有的吧，你要赶上性的宝贝儿吧，你一袋里边一份里边能好几袋籽的，赶倒霉的有的里边一个籽都不带，这玩意生的看不出来，所以都混装的啊。那这袋籽啊，我摁啊。这个不带籽啊，这个小公兔，公兔你看别的不带籽吧，它管壁挺肥的，管壁。好了，咱家这海兔是介绍啥的吧？就介绍到这儿了。哎呀妈，这个太肥了，又干出来了。今天咋今天这一批怎么赶的这么巧呢？好多是母的呢。再见啊！今天点的。